观众朋友，欢迎各位继续收看中华人民共和国第十二届全运会的羽毛球男子团体冠军争夺战。这场比赛从晚上的7:30开始，已经打完了3场，双方打成了2-1。现在江苏队2-1领先着福建队，现在已经是北京时间的11:19了。这场比赛在打完3场的情况下，已经打了4个小时。这就是羽毛球的团体比赛。这个羽毛球的团体比赛就是这样，就是用一个非常长的一个时间，把你的情绪推到极点，推到极致。因为那个时候你已经耗了5-6个小时在这看了，就是跟这个比赛再没关系的人，最后那一刻也是非常激动。我刚刚听到好多观众说，这样打下去会打到几点钟去？因为今天晚上我还跟好多同事聊天，今天晚上我们还有一场田径这个国际田联的比赛，是在凌晨2点，这个。是哪一站来着的？我觉得2点钟肯定打完了。但是我们能够把那个时间都给填上了，然后正好让田径开始吧。另外还有明天凌晨还有李娜的这个美网半决赛，对小威廉姆斯。这咱们这一直打下去，打的让大家就直接把这比赛也看了吧。正好明天是周末。好，接下来这场比赛是双方的第4场第二双打的对抗。江苏队派上的是孙君杰和陶佳明，福建队是郭振东和洪伟。这场比赛的主裁是来自河北的王征和，亚洲 A 级裁判。比赛开始，双方的第一局，孙君杰先发球，郭振东接发球。因为郭振东和洪伟现在还都在国家队，而且这个洪伟现在也是我们男双的一对着力培养的一个年轻的选手，也参加了前不久的世界锦标赛。洪伟是个相当有进攻性的选手。郭振东也一直是男双的主力。对，刚好其实郭振东也是一个创造往前机会的。对，他们俩的搭配就相对比较默契。然后陶佳明和孙敬杰也是一对老搭档。两个人都进过国家队，陶佳明也是国家队，但是他在国家队主攻的是混双，对混双，也参加了前一段的世界锦标赛。由于在场上呢，像江苏队缺少，就是在这两队当中，他们缺少洪伟这样一个后场攻击非常有实力的选手，所以孙君杰和陶佳明虽然整个配合还有他们的技术应该都不差，但是这种攻击的攻守的实力可能要差一些。对，而且孙俊杰和陶佳明也拿过好几次的全国锦标赛冠军。只是孙俊杰他已经退役好几年了。孙俊杰也是江苏羽毛球队总教练孙志安的儿子。很明显在整场的速度上来说还是福建占有优势，而且这场比赛他们不仅要争取赢，而且还要把这个整个气势扭转过来。因为田厚威赢了之后扳成1-2，如果郭振东宏伟这场比赛能够把气势也带上去的赢，那就对福建队更有利了。但是最后一场比赛张琪对邱彦博的这个比赛也是一个谁都说不准，只能上去打了之后再说。对 对。不过我觉得邱彦博，我看了一下小组赛的比赛，邱彦博打了几场球，能够赢一些，就是还是有一定实力的选手。肯定是有一定实力，只不过说他现在是没有怎么正常训练了。可是他只要回，毕竟我就说他的状态，他赢的对手里头有几个是现在还可以的。是邱彦博也还是可以的。而且你要想想，张琪是一直在省里面训练的，其实没进过国家队，他几乎能打上的比赛就是一个全国锦标赛，然后一些国内的小型比赛，所以在于对抗和训练上面来说呢，其实没有占据多大的优势。那这场比赛双方肯定都不愿意打到第5场，因为总体来说还是谁都没有底，看看谁能在江苏队看看能不能在第4场。其实还是江苏占优势的，因为江苏第一场直接把成龙给灭了。这个陶佳明呢，他就是连贯非常好。陶佳明不是那种一拍特别有实力的选手，虽然他个子也不